注一看， and it built up to a sort of calamitous. Inevitable. 这架飞机在万米高空引擎发生故障，突然另一个引擎也燃起了大火，飞行员迅速关闭了引擎动力。但接下来更恐怖的事情发生了，飞机各种警报纷纷响起，机长迅速拉起机头，想要将飞机改出，但却没有任何作用。接着飞机重重地撞在了高速公路上。此次事件堪称航空奇迹，机上126人，竟有87人幸免于难。但随着调查的深入，一群专家们感觉到了事情的不对劲，因为这87人中大部分身受重伤，诡异的是他们伤的部位几乎如出一辙。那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这种结果？飞机又是为何会引擎失效呢？经常坐飞机的人建议仔细看完这个视频，因为当飞机遇到危险时，这有可能成为你保命的技能。1989年1月8日，一架英伦航空92号班机正准备从伦敦希斯罗机场起飞。这是一架夜班飞机，机上一共载有126人。这是一款崭新的波音737-400，运行时长只有521小时。很快飞机顺利升空，2名飞行员驾驶技术哇塞，机长更是有着超13000小时的经验。但此次直飞由副驾驶执行，机长则是负责观察仪表和通讯。如果不出意外，飞机将在75分钟后到达目的地。但飞机刚升空后不久，意外发生了。飞机发出各种声响及震动，机组马上开始检查问题所在，最后发现是右引擎出现了故障，于是他们立刻减少右侧引擎动力，终于飞机停止了震动。但刚才那一幕让他们惊魂未定，于是机长决定立刻寻找就近机场备降。很快他们在航线附近找到了东兰德米兹机场，从目前的位置飞过去只需要15分钟。很快他们来到了该机场上空，这时候机长开始准备降落程序。为了避免意外再次发生，机组决定关闭右侧引擎，再加大了左侧引擎，因为即使只有一个引擎正常，这架飞机降落问题是不大的。可是当左侧引擎动力增加时，意外的事情再次发生。此时飞机上警铃大作，机长一看芭比 Q 了，左侧引擎也着火失效了。此时套用鲁迅的说法就是，我有2个引擎，左边一个失效了，右边一个也失效了。我朝着窗外看了看，跑道还有很远，完了！此刻的机长赶紧拉起机头，试图让飞机能够撑到跑道，但现在的高度不到1000英尺，他们根本没有足够的时间改出。接下来，飞机的近地警报不停响起，操纵杆也不停地颤抖，这个症状说明飞机已经失速。接下来，飞机一头扎进了 M1 高速公路旁的陆地，救援队得知消息，第一时间来到现场。在他们努力的救援中，机上126人有87人得以生还。与此同时，空难调查员立刻介入。首先，他们找到了飞机的2个黑匣子。根据空管的描述，当时机组曾报告右侧引擎出现了问题，而目击者称看到飞机左侧引擎冒出大火，这让调查员有点懵逼，因为飞机2个引擎同时失效，那种几率是非常之低的。因此，他们首先怀疑是不是燃油出了问题，但经过对燃油的化验，他们发现这架92班机加的燃油很纯，比评论区的粉丝们还纯。那到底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呢？接下来，调查员通过黑匣子慢慢找到了线索。从飞行录音中得知，机组刚开始以为是右侧引擎出了故障，于是减少了右侧引擎的推力。但从飞行数据显示，当时右侧引擎完好无损，反而是左侧引擎出现了故障，这让调查员百思不得其解。明明是左侧引擎有问题，他们却关闭了右侧引擎。为了搞清楚这个问题，他们询问了出院的机长，而机长很肯定地告诉调查员，当时确实是右侧引擎坏了，因为当时的空调系统也出现了故障。原来机长之前开的其他飞机，驾驶舱的空气几乎都是从右侧引擎打入到机舱的，因此右侧引擎故障便会引发空调系统出错。可是随着调查的深入，调查员发现这架新型的波音737，它与之前其他飞机有所不同，它的机舱空气是由2个引擎同时打入的，因此任何一个引擎损坏都会造成空调系统发生故障。这就搞清楚了机长为什么会错误地认为是右侧引擎发生故障。可这时候调查员有另一个问题，当时副驾驶在直飞，右侧引擎失效是他先提出来的，而且仪表上能够清楚地显示问题所在，为何他也会搞错呢？接下来调查员继续收听了驾驶舱录音。
当时的副驾驶根本就不确定是哪个引擎出现的故障。那为什么会发生这种情况呢？这让调查员实在想不通。直到一块飞机残骸的发现，他们终于知道了事情的经过。这是一块引擎盘叶，从坠机地点可以看出，这块盘叶是最先掉落的部件，也就是说，它是造成这次空难的真正元凶。而盘叶的掉落会扰乱引擎的气流，从而让整个飞机无比颠簸。而在这种颠簸的情况之下，飞行员是很难看清仪表上的数据的。因此，副驾驶根本就看不清楚到底是左还是右。可即使这样2选1的题目，最终他还是选错了。那为什么当时驾驶员减慢了右侧引擎后，飞机的震动得到了缓解呢？原来副驾驶要想减慢右侧引擎动力，那就必须关掉自动驾驶，而自动驾驶关闭，就导致左侧的引擎动力也随之减少。因此，飞机暂时性的稳定，再一次欺骗了2名驾驶员。而当他们来到机场上空时，机组发现离跑道距离不够，于是加大了左侧引擎动力，而这个举动再一次导致了飞机的颠簸，甚至让整个引擎损坏。可这时候机组已经关闭了正常的右侧引擎，因此悲剧就这样发生了。而这起空难的原因到底才算找到答案？但这时候调查员依然有个疑问：当时这架飞机上一共有87名幸存者，他们大多身受重伤，而受伤的位置也都是在颈部，这是一个极不正常的现象。因为飞机上的座椅都是能够抵抗很大的作用力的，为何座椅没有起到保护乘客的作用呢？经过他们多方寻找，终于找到了答案。原来并非是座椅的问题，而是航空公司的问题。当时英国航空公司建议的防撞姿势存在严重的安全隐患，他们所提倡的防撞姿势根本没有办法应付剧烈的撞击，而当时的所有的乘客做的都是这个姿势，因此他们整齐划一，全部伤到了颈椎。而正确的防撞姿势是身体尽可能向前倾，低头，双手护住膝盖或者紧抓前排座椅，这种情况下能够最大限度地保护所有关键部位。最终调查员建议飞机制造商改进仪表显示，能够在颠簸的情况下看清仪表。航空公司重新对乘客讲解正确的防撞姿势，